我就是觉得，好啦，各位，我刚才讲什么我都不知道。好啦，各位，我们来进行我们的本次的第三个任务哦。本次的第三个任务就是探索试炼之间，并攻克全部的所有的结构。我们这次会攻克3个，所以应该有很多集哦。然后一个人掉一来。哎，是。我是孤单的世界，你是骄傲的蓝叶。请问一下，那个挖的时候一直闪来闪去是 OK 的吗？哎，我的左键，哎，按不下去哦。我差点以为我要掉下去。
在负27哦。我的耳机没电，这么快？没想到我的遥控杆已经用到，已经有点失灵了。